真福气的奶奶要来介绍菜籽花。菜籽花，逐年冬天的时阵，满山田油菜花籽就开花，一丛青叶仔开济济的花蕊，金黄色的金闪闪，佮水当当，脚穿着3寸金链叶组，定定甲干仔孙讲，查某囡仔饲大，亲像菜籽命，野菜籽凊彩野，着凊彩生炭，亲像大汉的招细汉的，小井开甲满山坪，大细笑嗨嗨。